顶礼本师释迦牟尼佛，顶礼文殊智慧勇士，顶礼传承大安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杂语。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下面讲那个念四七句祈祷文的功德啊。这个七句祈祷文的功德呢，前面也叙述了一部分，那么现在还要继续给大家做那个介绍。现在总体看来呢，在汉地啊，各个地方，这个学藏传密法，学得很不错，有些人呢，就是学了之后，并不是留在口头上，就实实在在，就是在生活当中呢，就已经有感受，有这个收获，就我们听到以后，或者是看到他们的这个转变呢，心里应该说是有种的高兴，所以呢，我们在座的很多的不管是这个出家人、居士大家都以后呢。一方面就是自己应该认认真真的去这个修行学习，先要动到这个藏传佛教里面的一些殊胜这个心呢，然后呢就是有必要有因缘的时候呢，就是传给这个相关的人，就大家这个共同学习和共同呢就是接受，这样的这个因缘呢，对我们大乘佛教来讲是非常的这个重要。比如说我们这个禅宗的话呢，刚开始的时候就是汉地啊，就根本不接受，就不接受。但后来呢，因为他的这个高深莫测，或者是超胜的这种境界呢，让很多的大成就者呢，就已经这个相拥了，已经就是得以成就。在那个时候呢，就许许多多人不得不这个接受。不得不接受。还有一些像这个日本的一些这个禅宗禅法们呢，就是到像这个弘扬到这个美国和英国在那个时候刚开始，人们也是这个特别难接受，但后来呢，也是许许多多在这个生活上呢，就是有得到这个转变，这样以后，人们都这个容易这个接受，所以我都是这样想，就是现在这个人们的这种这个信心呢，应该说是非常这个不错的，缺少的呢就是我们传法者大家共同这个努力就是应该把这个教义呢就是互相那个这个了解，所以现在汉地呢有很多这个居士当中呢，就是有一些就是水平比较高的人呢，就可以呢给大家这个佛法上做这个交流，就是我们现在暂时呢在居士团体当中给他称为是这个辅导员就是然后因缘成熟的时候呢，就是怎么称呼呢？就是我也在这个考虑当中，所以我们很多人呢，这个佛法是可以这个接受的，就像世间的一些有理的知识一样的世间的这些有理知识呢，出家人也可以接受的，在家人也可以接受的，佛教也是如此的，尤其是莲花生大师的话呢，我想。大家都应该这个明白，就是你懂得这个藏传佛教的这些人们的话呢，应该说是他的这种伟大，他的发心力，他的这种这个摄受力呢，就是不可思议、不可言说。很多高僧大德呢，就是称为这个莲花佛或者说是这个无尽第二大佛就确实也是名副其实的，应该可以这样那个来这个起信心。不懂得的人呢，好像是认为是藏传当中的，就是有一个这个修行人那样来这个理解，但这是就是一种片面的认识。因此我们以后呢，就是应该从正面的，就是多看一下莲花生大师的这个传记莲花生大师的传记在藏文当中呢，相当的多的，韩文里面的话呢，就是确实也比较少。就包括这个现在这个网络也好，还有这个其他的一些书本当中的话呢，在这方面的这个知识呢，确实是比较个少的，但比以前就是好多了。以前我们87年的时候发往第一次就是去往这个五台山的时候呢，很多人都根本不知道是所谓的莲花生大师，听都没有听说过
啊，就是有一些就常年这个学习的这些人呢，就根本没有这个听说过。但现在呢，就完全是不相同的。因此，我觉得在这种这个密法，就是让人们得到接触的话呢，就中间有一个适应的这个过程啊。就这个过程的因缘呢，就是越来越这个成熟。原来有一段时间的话呢，就是对这个密宗排斥的人呢，就包括一些高僧大德当中也好，或者是世间的一些学者里面呢，就是非常多的。就当时我们呢，就是也虽然是这个能力很小，但是要通过各种方式来给他们，也是该这个驳斥的该驳斥，该批评的该批评，然后该这个交流啊，就是通过正面谈话，就是以这个非沟通、非暴力的方式来，就是互相这个大家这个了解啊，就是这方面呢，就是也做了就是许许多多的这个工作就是如今的话呢，就是各方面呢，就是很多这个因缘这个成熟啊，大家呢就是对藏传佛教除了极个别的一些修行人的行为呢，确实也是有不满的就甚邪见的有这种这个情况，但是对这个教义呢，就是到目前为止我们也没有遇到，就是这个非常的这个不满或者是甚至这个诽谤抛弃就是攻击这种现象呢，就是几乎都就是没有，就是甚至于少见。那么我们个人而言呢，就是我们并不是一个不合理的这个费力的一种这个教法呢，让人们得以接受就没有这样的目的。应该说是这么好的那种这个教法的话呢，就是怎么说就是让很多人这个接受就听说我们这里的一位这个法师就是到一个他自己的这个寺院里面去，就是然后他的师父呢刚开始的时候对藏传有那个不理解，就是开始有点就是这个反对吧。后来的时候他哭了很多次，说的这么好的法呢，为什么我的师父不理解？就是他们有些道友说是因为当时他的可能眼泪的原因呢，就是现在他的师父也理解，就是有些给我这样讲的，但是不是我也不太清楚。我们也确实这样想，有时候看起来我们这里的这个法呢，并不是使这个一个小小的这种狭隘的这个制作自己的这个宗派就不是这样的，应该说是非常这个广大的一种这个广阔的这种心态来这个拥抱整个世界的话呢，那么我们应该知道是哪些是这个正法，哪些是这个邪法。这样一来呢，我们也希望很多人呢就是经常那个祈祷莲花生大师。如果祈祷莲花生大师的话呢，那么我们这个藏传佛教的，尤其是这个密法里面的，就是许许多多的这个传承上师的根本呢，就是莲花生大师就是莲花生大师。以前上是那个去印度就是去印度，当时我们也是那个见到了一位这个大慈大悲就世界公认的一位大德。那么就是他当时的是这样讲的，就是他本来是这个学那个各路派的，他也说了，本来我是那个各路派的，我的这个传承上师也好，我的这些进士呢，就全部都是各路派的，但是也有一部分呢，就是对这个尼玛派的莲花生大师呢，就是又不恭这个信心的。所以我自己呢，就是祈祷莲花生大师的这种这个祈祷就是从来都是没有这个间断过。我为什么这样祈祷呢？因为当年莲花生大师如果没有降服这么多的这个藏地野蛮的邪魔歪道的话呢，不可能如今有这么殊胜的这个佛教如今呢，就是藏地就成了一个世界的佛教的宝库那么这样的来源呢，应该是这个归于莲花生大师就莲花生大师当时没有这么宏大的这个法缘的话呢，就是不可能有。所以我们为了就是报答他的恩德的话呢，始终都是应该这个有就是不可这种思议，或者说是一个非常这个虔诚的信心来这个祈祷就当时他给我们传了他自己做的一个莲花生大师的这个祈祷文就是这个祈祷文。那么所以我都是在想就是我们有远见的，有这个心态比较这个广大的，就那样的人的话呢，就是可以让这个接受就是很多的正法，甚至呢就是
就是真正的一些这个佛菩萨的这种化身也好，就是佛菩萨的这种教义。如果我们这个心态啊，就只看自己的寺院，只看自己的宗派，或者甚至自己的师父以外什么都不承认的话呢，那可能另当别论啊，就应该有其他的这个现象。所以我们在座的很多道友啊，就是以后呢，就是如果有机会的话呢，应该在自己的这个寺院当中也好，或者是道场里面呢，塑造一些莲花生大师的像啊，就这个特别重要啊。这个对末法时代来讲呢，应该是具有这个殊胜的一些这个缘起。我的每一次到那个一些这个什么居士的这个家里啊，或者是一些寺院的时候呢，尤其是在汉地啊，我就第一个看看那个有没有莲花生大师的像。如果有莲花生大师的像呢，不知道什么原因哦，就是这个肯定修行很成功的，就这是我的一个分别念，我也没有什么这个。也不说没有什么理由吧，还是也有一些理由吧。但是我确实有这种，这不是这几天就是讲我们这个七句祈祷文的这个时候呢，就是有这种这个意念吧。因为有时候传一个法的时候呢，对这个本尊就是暂时就是产生一种信心呢，就是会有的。但是这都是不会这样的。应该我从小的时候就是对念师的这种信心呢，就是特别的这种坚定啊，就是特别的很那个就是有这个信心吧，就是很有信心的。所以我们以后啊，就是自己在这个弘扬佛法的时候呢，就是一个是这个末法时代的时候违缘特别多，就是要为了这个前除违缘和自己的这个弘法利生的事业成功呢，应该这个祈祷莲花生大师塑造这个他的这种像。随身呢，就是带着这个念师的像啊，就这些都是有很殊胜的缘起，就是大家一定要就是记住。那么今天呢，这个什么那个书里面是这样讲的：念师在莲花一教中对空性目啊，就是应该是一起做，就是这样说的。诸佛说身调化刹美，众生前现化身，昔日无量光佛尊，普陀护主观世音，达那国下莲花身，唯有形象现三种，实际无别。无不同啊，就这个前面也可能这个译文不同而已，就是基本上这个应用过，意思就是说呢，就是这个莲花一教里面呢，莲花一教的这个怎么说啊，就书都比较多的，就是有各种不同的这个莲花一教的书比较多。那么就是说一切诸佛的这个术士呢，就是特别这个因为有些诸佛的这个调化的插图当中呢，就是佛陀不能现世啊，或者是菩萨不能这个出世啊，就有这种情况。但是特别殊胜的一些佛陀的调化插图的话呢，那么就是每一个众生面前呢，就是会这个莲花生大师的不同的一些这个形象和化身来就是度化就是那么什么样的方式来显现呢？比如说这个昔日这个在极乐世界的话呢，就是有这个无量佛阿弥陀佛这个显现然后这个汉地这个普陀啊，就是观音菩萨的这个插图的话呢，以观世音菩萨这个显现。那么这个无尽大那国下呢，就是显现这个莲花生大师。这三者呢就是这个观世音和阿弥陀佛，这个莲花生大师这三者呢，在形象上当然是不同的就是插图也是不相同的，说话的众生也是不相同的，但实际上呢就是无二无别的就无二不的，可以说是这个殊途同归吧，就是没有那个这个差别的。这一点大家一定要知道，你们不能这个认为是我是修观音法门的，我不信莲花生大师。这样一说的话，那就是这是一种可以说是一种就是不合理的这种说法吧我是学净土法，就是我只信阿弥陀佛，不信莲花生大师的话呢，其实这个阿弥陀佛的这个化身的一部分呢你相信，就是一部分是不相信，就这种说法是特别可怕的。但是现在很多人就的确包括我们现在推广的那个净土法，有很多人是那个不学那个密宗就是只是这个学这个净土宗，所以我也是
这个在菩提学会当中为什么开2个课呢？本来我这边也是有一定的这个困难吧，但是呢，外面的很多人是如果我们讲那个前行讲莲师法的话呢，他都不学，他不懂莲花生大师和阿弥陀佛是无二无别的，只有呢给他开一个单独的这个净土法的话呢，那可以，你开净土法的话呢，我都不害怕，就是我们师父也不害怕，我也不害怕。你们师父怕什么？怕莲花生大师。该怕的地方就是地狱恶鬼旁生道，就是你们师徒都不怕，就是不该怕的，就是莲花生大师是应该说是一切邪魔外道的护主，就怕莲花生大师，真的是好造孽哦。按诸法界普相王，密言刹土金刚持，金刚坐之大能人，无别自称莲花我，就莲花我，逆身驾持大西游。然后下面讲那个安住于这个法界宫的法身普相王如来，和然后这个报身弥亚刹土的殊用圆满身这个金刚持佛就金刚持佛，还有呢就是在各个地方实现各个不同的，尤其是在南瞻部族的印度这个金刚座就菩提伽友呢就是实现成佛的大慈大悲的我等大师释迦牟尼佛大能日，他们只是这个三字也就是说是这个法身普相王如来、报身金刚持和化身就是释迦牟尼佛，这三者呢就是再次众生面前再次化现的莲花生大师我呢就是无二无别的。而且呢，就是这三者无二无别的方式来祈祷的话呢，它的这个加持力也是不可思议的，这个离生事业呢也是广大无边就是广大无边。因此我们在这里呢也可以看得到，就是法宝法三身呢是无二无别的，也是莲花生大师的这个化现。为什么说是莲花佛呢？就是原因就是这样的。我们一般藏地来讲呢，就是对莲花生大师起邪见的，或者说是不承认的，应该说是没有的。尤其是现在在这个西方国家的很多人呢，特别那个对莲花生大师是有这个有信心的就是以前那个我们去美国的时候呢，就是当时美国的很多那些人就是特别的是对莲是有这个信心的。他们当时说是伽玛巴无始伽玛巴，就无始伽玛巴呢，就是他对弟子就是说过，就是他说是这个就是什么铁鸟肺密法性，就是有这么一个书籍，然后。这个呢，就是铁鸟分呢，就是现在这个，这个指的是这个飞机就是指的这个飞机。然后密法性呢，就是指的是莲花生大师的这个教法呢，就是兴于这个西方，就是因此呢，就很多人呢，就是对这个。密法就是有特别大的这个信心，就是一般这个圣邪见呢，就是非常大，就是他们这个佛教徒里面，当时93年，就是他们在那个90年到那个时候统计的话呢，美国大概有这个40万人这个佛教徒，就是里面有相当一部分是学这个藏传佛教，藏传佛教当中也是对莲是很有信心的，所以去到每一个道场的时候呢，他们都这个祈祷莲花生大师。我当时记得，我当时后来跟开玩笑说过，就是我说美国人是修那个莲师愤怒莲师的，然后法国人是修那个寂静莲师的，因为美国人那个很多道场里面念莲花生大师的心咒的时候呢，嗡嘛吽巴尊格鲁巴玛瑟哆吽，嗡嘛吽巴尊格鲁巴玛瑟哆吽，就是他们。然后那个到了法国以后的话呢，就他们就我就像我们现在下课的时候念的那种怎么念的？其实这个音是，以前藏地有一个叫那个张道活佛，就是他住在美国。后来那个索迦仁波切请他，就是然后唱那个莲花生大师的信咒，他那个声音特别好。就是后来呢，他们法国好多中心呢，就是念莲花生大师的这个信咒，就是首先的一些祈祷文呢，就是全部用高山这个流水的那种这个音来这个唱完了以后呢，就开始念那个莲师信咒，就是那
听起来的是很这个温和的，就是那种，就是所以说，就是西方和欧美国家的话呢，他们的特别对联是有这个这个有这种。有这种这个信心就是前一段时间我去那个上海，就是这个菩提学会的一些道场里面，他们念念寺的心咒呢也是很好听的。以后我希望呢，我们很多这个道场也好，寺院也好，就经常呢就是念那个念寺这个心咒就是因为念寺心咒的话呢，我以前好像讲过吧，就是法王如意宝给我们说过，我们每一次讲课下课的时候呢，如果大家就是念那个3遍到7遍，就是念寺心咒，就是这样念诵的话呢，那么这个所有的这些非人心魔外道就是一些这个鬼神妖怪就全部都就是远离，就是会这个就是远离的。所以每一个道场当中呢，如果这样念的话呢，真的是对这个修行就是有很大的这个帮助。所以我们在这里呢，就是也知道是，这个念师呢，就是对这个三身这个无二无别的，就是他的这个加持力和灵性事业是极其广大的。由因究竟二字圆满助功的成为长者幻化不可思，过去未来现在一切是，佛教深创数理于十方。那么究竟这个智慧和福德资粮，这个功德的成为这个一切诸佛的长子的这些这个不可思议的这个幻化师呢，就是幻化身，也就是说是莲花生大师的这些幻化身的话呢，过去也是有这个非常多的这个化身来就是利益过众生的，那么未来也会就是有的，现在也是，所以他们呢就是将这个佛法的这个深创就苏尼语，就是各个不同东南西北的这个十方世域呢就是这个苏尼这个佛创的，所以念师的这个就是亲自的他的这个幻化身呢，也是就是特别多的然后这个念师所加持的。就一些这个高僧大德的话呢，也是特别多的。我看木谷光尊者呢，每次都是在那个一些这个最深的教诀的后面呢，都经常说是巴玛桑巴瓦所摄受的什么这个瑜伽师这个龙清然尊在造诣刚日头个身上呢就你们看那个后面的很多的这个文字的话呢，就是也是有这样的。然后仁波切的很多的那个教言的文字里面呢，也是说是这个这个生世对这个莲花生大师具有殊胜不可推转心性的这个门分出来呢，就是等等，就是有很多这个词就是这些词一看的话呢，真的是很多瑜伽师，尤其是这个弘化尼僧事业特别广的不管是格鲁派也好，尼玛派，还有我们藏传佛教的很多这个大德的话，那就是都也会这样的。我在汉地也是看到过很多那个这个高僧大德，他们是不敢那个公开的，但实际上呢，就是天天念这个乌玛嗡巴真格罗巴玛斯德吽，有一个大德就是他在那个脖子上挂了一个莲花生大师的这个像章，然后连他弟子的就是不让看，就是悄悄的给我看，你看我是学这个的哦。然后他又撞进去了。怎么说所以我们在这里呢，就应该要想到，就是念师的这种这个加持和一些这个利益众生的不可思议的这种智慧的威力呢，每一个人来讲应该这个值得这个掌握。有些人呢好像以前是有的，现在不一定。以前呢对这个藏传佛教特别不满，特别这个排斥。这个我个人来讲呢，就是有些是不理解的，有些是可能就一些知识分子就这些知识分子的话呢，我想也应该值得接受。以前好像我在佛教科学论里面就是提过吧，就是那个西方最著名的心理学家荣格这个荣格呢，就是他一生的这个致力就是致力于研究这个西藏度亡经。西藏度亡经呢，就是实际上就是莲花生大师的这个问解脱法门就问解脱法门。他最后呢就是说这个这一本书就这一本书的话呢，就是我这个忠实的这个友伴就这是我一生当中的这个好朋友友伴。那么我的很多观点和这个发现呢，就是归功于他
就很多观点和这个发现呢，就是归功于他。我以前也是把这本书呢，就是推荐给很多我的好友，我将来呢，就是也会把它就是推荐给这个有缘的这个人士。后来呢，就是在本世纪当中最有名的当时的这个弗洛伊德和还有这个人们称为的这个科学之父的爱因斯坦呢，就是我们大家都知道，像荣格和爱因斯坦、弗洛伊德，他们都是可以这个接受的话呢，我们现在就是有些大学生、有些博士生呢，他们的这个智慧是能不能与他们相提并论呢？有时候看，我觉得是这个现在的一些知识分子的话呢，就是是不是过于聪明呢？就是像这个荣格那样的，从那个中印窍诀当中，也就是说是在这个西藏度王经里面呢，就是得到了那么大的这个术语，而且他在那个书里面也提到过，就是他说这本书里面所讲的呢，就是确实正实不虚，并且呢，我相信这个这个因果轮回的存在就讲的特别的这个明显，就是后来我都对那个。荣格的这个七星星，后来荣格的一个照片呢放在佛教科学论里面，后来有些人问我，就是为什么你把这个有些大的这个像呢，就是不放在科学论当中，就是非要用爱因斯坦和鲁迅和荣格这几个，我觉得他们呢就是生长的环境都是不是很好的地方，但是呢，就对这个佛教和对这个密法呢，就是用如是心性的话呢，这也是很了不起的，就是这也是一方面呢是这样的，一方面呢让很多实践人呢，就是有些这个学者的话呢，就是也摧毁他们的傲慢，就是就为了就是摧毁他们的傲慢，是这样的一个目的，就是这样想的。还有一些这个汉传佛教的话呢，就是从佛教界的角度来讲呢，也应该可以这个接受就是这个藏传佛教比如说以前那个太虚大师的话呢，就是他也在一个什么书里面，就是我忘了，就是说是他在那个班禅大师那里呢也接受过这个十轮金刚的观点吧，就十轮金刚的观点，然后这方面呢就是叙述很多方面的这个道理。还有那个虚云老和尚最后跟那个黄念祖老居士呢。就给他也是讲了很多那个藏传。刚开始去你的年谱里面看的话，那对藏传有一些那个就是不满不了解。但晚年的时候呢，就是他给这个黄念祖的这个有些开始当中的话呢，就是也是对这个藏密的一些那个就是接触就是并且这个赞叹就是等等，就是这些也是非常的这个明显，而且那个圆隐法师就是当时的是很这个出名。他说是这个密经双修好，万修万人去就说得很清楚的。密宗和净土宗呢，应该就是大家就融合而修。如果这样的话，那就10000个人修10000个人会这个成就的。因此我们为什么现在这个学禅宗也好，学这个天台宗也好，或者是其他宗派的话呢，最终还是要念佛，念阿弥陀佛，念阿弥陀佛。那么我们密宗也就是这个很多大的都是这个最终呢就是念这个阿弥陀佛。因此暂时的观点虽然不同，但实际上呢就是参密这个双修的这种境界的话呢，应该有很多人是这个有理的就这样的有理呢，并不是怎么说就是这样的这个藏传佛教的这种接触呢，不仅仅是一些这个出家人或者是有些修行人，甚至呢，在汉地的一些历史来看呢，比如说像那个元朝开始，就像忽必烈和那个当时帕斯巴的这个影响吧，就是从元朝一直到明朝、清朝，就到这个清末之间的话呢，就是基本上是藏传佛教在汉地应该说是这个比较这个兴盛的。有些是在那个清朝就是在那个时候的话呢，就是很多皇帝就是甚至在这个皇宫里面的话呢就是这个不管是这个王妃也好，这个国王也好，还甚至嫔妃还眷属他们都经常呢接受这个藏传佛教的这个观点还有这个佛事还有这个皇宫里面呢珍藏着很多的佛像珍品以及呢就是这个很多的这个藏传的这些这个文物就是尤其是像那个乾隆皇帝康熙从他们的一些
专辑里面看的话呢，就是应该是这个影响很大的，就是我都在这个有些地方就是朝拜的时候看到一些乾隆和那个康熙的一些这个不管是造庙也好，还有他们的一些立的石碑啊，就这些时候呢，我想偏向上是过往，就是实际上的话呢，就是真的是就是高僧大德没有什么差别，就是在汉地的这个佛教呢造了那么多的这个寺院，而且呢整个当时的这个培养这个出家人也好，就是对这个藏传佛教的信仰啊，就是应该说是就是非常的这个不错啊。就看一些历史里面的话呢，像我们那个就是藏地的比如说这个班禅啊、达赖啊，还有那个就是什么那个。张家国师啊，就是他们都是在这个汉传佛教当中呢，就起到很大的这个就影响就是特别大吧，就是尤其是张家国师的话呢，就是张家应该是张家第一世呢，就是那个康熙皇帝的这个国师，然后张家第二世是应该是若比多杰吧，好像是若比多杰，是摩根仁波切。有一个张家若比多杰的一个道歌的一个讲义啊，就是道歌的一个讲义，就是那个若比多杰呢，就是当时是这个雍正皇帝和还有那个乾隆皇帝的这个国师，然后这个张家第三世呢，就是是道光啊，就是道光的这个国师，第四世的话呢，好像是这是不是那个同治？就是皇帝里面的，就是他的国师。第五世有没有？第六世吧，就是第六世的话呢，就是这个光绪啊，就是光绪的这个国师。所以第七世是不是文革期间原籍的？所以那个就是做有些那个就是国王也好，或者是大臣也好，这是展示的一个简单的纪念而已的，因此有时候看到一些历史啊，就不管是汉传也好，藏传也好，我们就是这么大的这些人物呢，就是他们都不排斥，就是可以接受的话呢，我觉得啊，有些这个学净土宗的人呢，也好，或者是有些人呢，不用那么怕，就是这个不是什么邪魔歪道。也不是什么那个一说起来莲花生大师呢，应该就是特别害怕的，就不是这样的，应该说是很这个欢喜的啊，就很欢喜的。我问了一个居士，我说你对莲花生大师有没有这个信心啊？我有特别大的信心，我很喜欢他。我说为什么喜欢他？哎呦，他很帅的，真的这样说。他很帅的，觉得他穿的衣服也很漂亮，这样是其实这个喜欢也好，信心也好，都是还是这个一个意思吧。就是不管怎么样，我后来看莲花生大师的照片，也实际上也是呀，就是有点怎么说啊，就是这个可能画得很好吧，就是也是这样的。所以我们今天不是给大家发一个莲花生大师的像嘛，你们也看看。但摊看里面的可能更帅，就今天是我们的塑像的照片，下面就是说七品七道文，教书一系错解的这个教书一系错解的小文字当中呢，这样说道：我是发生祝福予以加持，殊用报身祝福赐观顶，化身一切祝福作善意。佛教当行南瞻部主中，密宗国法引导众生故，珍宝海道。珍宝海岛莲花经之中，自身化身表示而来之，具有缘分心性之事物，若以虔诚之心祈祷我，一生因果缘起法缘力，其余什么教其于佛，我辈更迅速，出家信解平日祈祷我。这一段文字呢，意思就是说，莲花生大师呢，是一切这个法身佛呢赐予加持的，然后一切的这个报身佛呢赐予灌顶的，一切化身佛呢在这个现象上这个做善意啊，然后为了这个佛法呢，在这个南瞻部族进行这个弘扬，密宗的这个过法来利益无量无边的这个众生呢，然后呢这个现象上呢变成这个世子啊，
就是在无尽大那国家的珍宝盒里面呢，就是莲花这个经上面就是显现啊，就这种显现方式呢，也是这个自身化身方式的这种表示方式来这个显现的啊，就是自身化身，也就是说不是依靠这个父母啊，依靠什么其他的这种胎生卵生啊，不是这样的，应该以化身的方式来这个现身的。那么这莲花生大师呢，就是如果具有信心的师傅啊，以虔诚的信心来祈祷的话呢，就有不共的一种殊胜的缘起力啊，就是有不共的殊胜的缘起，还有呢是这个以前因地的时候的一种发愿力啊，就是这个发愿力呢，那么在末法时代的时候，这个邪魔外道特别猖狂的，在那样的这个时期呢，依靠年世的这个加持力啊，迅速的消除违缘呢，就获得西地方面的话呢，也跟这个其他佛相比较起来，它的价值呢就是更为迅速啊，就更为迅速。因此呢，就是日日夜夜的是祈祷莲花生大师是非常的这个重要啊。就当时跟那个就是作家空西摩呢就是这样这个教授的，所以我们在座的人呢，就是真的是为了就是自己的这个修行圆满，为了就是利益众生，弘扬这个佛法，我们的目的都是这些的啊，就是目的都是这样的。法王如意宝的什么那个印度金刚座的发愿文呐，就是那个这个《圆海精髓》里面也是这样的，就是我们每一个人可能就真的相续当中有菩提心的人的话，日夜的是想的是就是这个吧啊，就是怎么样利益众生，怎么样就是弘扬佛法，就是唯有的这两个目标。这两个目标要实现的话呢，我们这个祈祷莲花生大师这个很重要的。我在外面看见摩诃仁波切的那个一个教言呢，时间和出世间这如何融合，就是那个教言里面呢，就是说是在末法时代的时候呢，一般来讲那个一些那个就是外道啊，还有一些那个废人啊。还有一些那个就是那种贵神啊，就是特别的这种信圣，在那样的时候呢，就是祈祷这个上师三宝和本尊护法空性呢，这是特别的重要。摩诃仁波切说更特别的就是这个祈祷莲花生大师呢，就是更重要啊，就是祈祷莲花生大师的话更这个重要的。因此呢，就是我们就是要想修行圆满的和真的弘法利生的事业这个就是成就的话呢，就平时这个祈祷莲事。我希望呢，我们这个相关的这个居士也好，出家人也好，经常呢就在出门的时候，在家里也好，就是经常就莲花生大师的像然后就很多方面呢，还是要自己依靠这样的因缘，就是很重要的。如果你这样的一种因缘呢，就是说明你心里面就是对他有信心啊，就对他有信心。因此，那个就是怎么说啊？就是有些人说我现在这个违缘挺重的，我都经常这样讲。那念什么经？就是念四心咒，就经常这样讲。因此大家就是以后在我们这个传一个法以后有没有这机会再重复呢？给大家就是不一定有这个机会，但内心当中真的很希望大家的这个修行呢，就不要这个出现违缘。那唯一的办法呢，就是祈祷啊，就是始终都有这样的话，这有一种不公的缘起力。有些人想怎么莲花生大师的加持力的是超过其他佛啊？就是这不可能吧？就是比佛还厉害，就是不能这么想。就是这是每一个佛呢，就是他有不公的。我们讲净土法的时候呢，很多高僧大德也经常讲啊，往生净土方面的话呢，就阿弥陀佛的这种加持力呢，远远超过这个其他佛，就这是可以说的啊。开智慧方面的话呢，本来观音菩萨和文殊菩萨是可以说平起平坐，但是你开智慧方面肯定是这个文殊菩萨是这个权威的。大慈大悲方面的话呢，真的是那个这个观世音菩萨。有时候我自己的是真的有感觉，要升起那个大悲心的话呢，我就使劲的念观音心咒啊，我玛尼巴摩玛尼巴摩玛尼巴摩，真的有起这个作用的。然后开智慧方面的话，有时候觉得是越来越不行了，好像脑袋都迷迷糊糊的，不行，我马上要祈祷莲花生大师。也许有些人觉得是太愚痴了，不可能吧？就是会不会这样想？但实际上是真的是就是以自己的这个智慧来限量的时候，也是有亲自感受到。我们很多人呢有校正和逆证来说的话呢，的确也是有。所以我们遇到违缘的时候也好，或者是自己的修行圆满成功，尤其是密法的一些境界在相续当中升起来的时候呢，就祈祷莲花生大师很重要的。有些人跟我讲，没事，就莲花生大师也是可以，这也是本尊的一部分。但是祈祷我的上师的是最好的。
它也是密宗的，它多少是化世呢？就是昨天我看到一个光盘说是一个活佛是65世那个第65世吧，就现在然后那个这个可能是特意验的还是怎么不知道但有些人可能说是我的上师是多少世啊，就是祈祷他。当然我们就是祈祷上师是很好的，祈祷上师很好的。但实际上真正的一些，尤其是一些化身的上师的话呢，莲花生大师就是重体。那么莲花生大师呢，就是可以就是分很多这个藏传佛教的这种，刚才那个有些大的所讲的一样的，就是各种这个分支啊、支配啊，还有一些教派，就是可以依靠这个这种威力来，就是可以化现。我们前面不是为什么用那个阿底峡尊者啊、莲花什么那个宗喀巴大师啊、萨迦班哲的，都是莲花生大师的化现，就是说的原因就是这样的。因此呢，如果祈祷莲花生大师的话呢，那么这个护法神也好，空性也好，还有那个其他的，比如说我们这个马头明王啊、宗明佛嘛，很多的这些佛呢，就是也可以寄居到就是这个佛像上面。就是这种祈祷方式呢，是最好的啊。中体已经抓到的话呢，那么这个分支呢，就是自然而然都可以这个形成的。所以我想呢，我们这个现在就是弘扬莲寺呢，应该是最好的一个时机，最好的一个缘起。就是那天我们也是那个莲花生大师很有信心的，美国的一个这个修行人呐，就是我经常有时候也提过他那个那天我在上海检查身体，然后回来的时候一个人，然后到那个机场里面，过了安检以后呢，有一个人突然就是陪着我的这个身体，我说是谁啊？就我一看的是原来就是美国的那个修行人，然后我说你怎么来到这里呢？然后我们看了一下，我们就是往那个成都的那个飞机呢，也是一个航班后来我给他一张那个莲花生大师的这个照片啊，就是莲花生大师的照片，就是他对有莲是非常大的这个信心，就是以前都是给我一个莲花生大师的一个教研吧，就是教研就是然后他说就今天是元气特别好，你看从这个上海到北京、成都那么多的飞机，每天上午、下午就是有很多的。我昨天从洛杉矶到这个上海呢，就晚上就是有点累，就是然后不想就是今天非要我选这个，你也是选这一航班的话，那肯定我们有缘的，就是还是这次缘起很好。然后我这方面都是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其他的这个缘起，可能也没有什么的，但是有时候呢，真的有一些这个因缘呢，就是聚合的时候，我也后来在想，很奇怪，就是怎么就是我们两个在这里这样碰的话，好像是从那方面讲呢，还是有一些这个稀有，就应该是有一个就是在这方面的这种这个怎么说啊，就是也有一些说不清楚的这种这个因缘，所以我们有时候看那个年世的这种这个信息呢，就是这样的话呢，就是其他的道友啊，或者是有一些人呢，就是也有这个积聚的，还有很多方面的这种因缘啊，就是有些上师的话呢，他弘法利生的事业也是不知不觉的是为什么展开，就很稀有的，就这个原因呢，应该我觉得是就是有年世的这种这个价值啊，就是也是不可分割的。那么莲花一教当中也是空性母这个温大陆啊，就这里面也写到，就是说是发何愿必能获得，祈祷念是我慢愿，就是尤其是观想莲花生大师发什么样的这个愿的话，那就是也让这个获得他的功德，然后这个祈祷莲花生大师的话，那就是让这个满足众生的一切所愿啊。我们有时候遇到一些什么困难呢，自己实在是不知道，或者是发什么愿能不能成就，不要有怀疑，就是一心一意的祈祷这样的话呢，他会就是满足我们的这种这个意愿啊，满足意愿，就是也不用问很多啊，就我现在又出现违愿了怎么办呢？大卦就是看怎么样啊，其实大卦也是可以的，就是有些人说是就是怎么说啊，就祈祷念死啊，或者是大卦，就这些都是没有必要的，就是不科学的，这种说法是不对的说不对的。我问那个为什么这种说法是不科学？他们说是大卦有时候的是
不准，就是所以呢，就是大卦是不科学的。我说这样的话呢，那是不是这个大卦的这个行为依规全部废掉啊？他说应该是。后来我也说是那这样的话，那现在我们这个比如说这个天文啊，这个天文学啊，就是气象啊，就是很多气象局的话呢，他们对这个将来的地震的预测啊，就是这些都是不太准，就是他们出现一个地震的时候呢，一会儿说是还要出现多少次多少次，结果一次地震也是没有的。那他们这样不准的话，是不是他们的这种推测也是全部是要这个灭掉？是不是这样呢？就他们都有些是没有说的。我在这个上面也是考虑，就是所以，大卦的话呢，只是给你制定一个方向，就是并不是100%一定是这样的。现在我们实践当中有很多的这种预测，这也是是一种这个科学。但是我们的这个信息呢，当时的这些因缘呢，有一些不具足的时候呢，卦象不一定是100%准的。因此我们这个祈祷的时候呢，也是完全这个在按照一些这个小的文字里面所说的那样啊，就是比如说有些里面说是你念这个7遍的是要成就什么什么这个果位，然后你马上要念7遍，我7遍念完了，怎么还没有这个成就啊？那这样的这个说法呢，就是的确也是这个不对的啊，就是不对的。我们现在实践的很多的这种预测呢，就是也有这样的准的，但大多数呢，就是它有一个制定的这个方向。因此，我们这个依靠信心来，就是祈祷的话呢，就是应该说是这个满足众生的愿啊，就这个意思。上师修法要闻当中也这样讲：后年后月之处是无尽我定宁藏陀乃至我之誓言也。此乃我之誓言也。每以处世之际日，幻化决定变藏土誓言，年时不期获啊。他这里这个后年后月的处世呢，我今年化成大师必定会是来藏土。那么这就是说我的誓言了。然后每一个月的处世的时候呢，莲花生大师的这个幻化身的这个幻化身啊，就是决定和便于那个藏地啊，就便于藏地。这种誓言呢，就是不会期获任何人。以来与我居精行白修世子珍宝禅随相随树果般应语其居其道妙音幻无尽无有妙相善如爱自其目不忍加持降临逆见识。然后就是依靠莲花生大师具有信心的人啊，如果拜设一些这个狮子啊、贡品啊，就是当这个非常庄严的，然后呢，就是随着这个树果啊来这个以这个妙音来就是念那个七句祈祷文，那么来这个复还莲花生大师的话呢，那么莲花生大师呢就是这个罗刹主的无尽什么那个这个红人通山呐，就是通山的这个妙相这个山当中呢，就是必定会是就来这个降临啊，就像是一个母子呢，一个孩子呢，就是这个呼唤母亲呢，就是有哭声来呼唤母亲的时候呢，那这个母亲呢不忍心，就是马上的来的啊，就一定会来的。同样的道理，我们祈祷莲花生大师，尤其是以七句祈祷为来莲花生大师祈祷的话呢，那么这个莲花生大师是必定来的。他当时是可以说是发了誓的。就我们发誓的话，一般的实践人也是就是不可能就是我发誓我一定会是来的话呢，一般有真见的实践人都是他不会违背的。那莲花生大师呢，就是更不用说的。因此呢，以这个藏地为主的就是这些这个心中啊，就来这个呼唤或者是祈祷的时候呢，一定会是来的。我记得《法王如意宝》以前在印度那个朗珠佛学院呢，就是讲这个七句祈祷文的讲义的时候呢，当时上师也就是就这样讲过，就是有些因为当时是很多那个藏族人呢在印度嘛那么藏土呢就是莲花生大师经常来的，我们这个印度呢就是会不会来啊？就是你们不要有这个怀疑，就是。你们就是想一想法王当时这样这个说的，比如说这个母亲，母亲就住在一个地方的话呢，那这个孩子呢，是这个印度也好，这个汉地也好，藏地也好，如果他在哪里哭的时候呢，就是他当时根本不会分那个他的这个宗族啊，或者是地方啊，就是他不会的，在哪里就是哭孩子的时候呢，就是母亲就是马上的是降临到哪个地方去的。那同样的道理，我们现在住在这个印度的话呢，就是也是这样。就祈祷莲花生大师的时候呢，他就立即来的
啊，就立起来的。因此，我们现在也是这个很多汉地的一些这个修行人也好啊，然后最近呢，就是也有这个美国啊，还有这个日本呢，很多修行人也不断的这个学习我们这样的这个教法嘛。在这些呢，不管是哪一个地方呢，就是有这个因缘的时候呢，的确会这个现前的啊，就的确会。你这个水气呢，就是哪里这个出现的时候，这个月亮呢，就是这个月影或者是这个日光的话呢，就最难的现象。比如说我这里这个有水气的话呢，那么这里这个现象的，美国有水气的话呢，在哪里有这个现象的？它没有偏多的性。因此，我们很多道友啊，就是不要有很多的一些这个种种的这个分别念，一心一意的应该祈祷啊，就是祈祷。这样以后呢，自然而然就是心里面就是有一种怎么说啊，就是一种滋润感。好像到了一定的时候，这种境界呢，并不是说是光是依靠理论来这个建立的啊，就是不是依靠理论来建立的。最后自己的这个修行呢，自然而然很顺就不知不觉当中的话呢，就是信心也增上，智慧也就是开启，还有就许许多多的这些真见呐还有那个定解呢，就是就现前了，就这就是事实上是这个诸佛菩萨就是加持，就是融入自性。如果这些加持没有得到的话呢，虽然口头上说的很漂亮，但是实际跟生活啊就是结合起来的时候呢，始终都是这个法就是法，就人就是人，就是在中间的话呢，就是还有一定的这个距离啊。就这就是我们修行人呢，真的需要有时候这个心呢，就是跟这个诸佛菩萨的加持呢，就是融为一体。当它融为一体的时候呢，虽然你还没有就是完全的这种开悟啊，就是已经到这个圣者的境界，就是并没有的。但是我们在反复经历的时候呢，很多的这种这个严厉心啊、处理心啊，就是自然而然会这个升起的。然后的一些轮回当中的这个世间八法啊，就是贪心、嗔心呢，就逐渐的会这个远离的。所以呢，我们这个祈祷就是祈祷呢，就是的确是这个有必要的啊，就有必要的。还有年四呢有许许多多诸如此类的无起的这种这个金刚承诺，然那能把的二传包括第四品一系作家之教言当中呢，就是也是这样讲的：去往这个山顶、空谷等合一的地方，祈祷呼唤，好似图离开般，升起处理严厉之心，怀着感戴的知心心，什么万度大等立住地地，能清净弥天大罪，这是一大要点，出现眷属经理护持。他这里讲得很舒适呢，就是这个教言里面来说，我们有时候呢就是去往一些这个山地啊、空谷啊、山洞啊、森林啊，就是一些这个没有人的地方，或者是一些比较空旷的地方啊。到了那里的时候呢，因为环境的影响，就是自己心里面自然而然有一种这个对念师也好，对诸佛菩萨的是有一种信心啊，就是有一种信心。在那个时候呢，就是开始用这个七句祈祷文啊，或者是用一些我们这个所谓的这种祈祷上师、圆环上师啊，就各种那种祈祷文呢，就是开始这个呼唤这个莲花生大师为主的自己对这个很有信心的这些本尊的名号啊，来这个开始这个呼唤，好像我们有特别信心的时候，头都像裂开了一样的，就是一直拉满去，就好像自己真的有时候我看到一些居士呢，很有信心的，就是边哭边，他不是假装的，就是完全把自己的身心都已经变了，就是又这样，又通过这种方式来这个就是呼唤。那个时候呢，就是对轮回的整个这个就是时间方面没有什么信心，就从轮回当中真的要就是像处理心和严厉心也出现。还有呢，就是因为自己确实是获得了这种法案的时候呢，有感恩之心啊，有感恩的这个信心。那个时候呢，就是哭的这个眼泪的是像豌豆那么大，就是有那么，但有些人哭得特别厉害的时候，还是有过啊，就还是哭得比较这个厉害的。哭得比较凶，怎么说啊？就是在那个时候呢，
就是其实这样的这个眼泪呢，还是很值钱的，就是应该是亲近那个就是弥天大罪啊，就是除了这个以外的世间的各种的什么这个感情啊，就是这样那样的这种痛苦的话，那不单是没有意义的，还有很多很多的这个过报就是过报，就是所以我们也看一看我们世间人呢，就是流的眼泪都是比较多的，但是呢，为谁而流的？就是为呢就是莲花生大师啊，为上师啊，为本尊啊，为那个就是可怜的这些众生而哭的有没有？就是以前上师如意宝的话呢，真的是每次那个讲法的时候，有时候呢向着就是他的这个上师，有时候呢就是向着那个莲花生大师。尤其是，以前上师如意宝在那个古乌拉寺啊，就是给我们讲那个中医法的时候，我都一直都是这个，记得很清楚的。就是虽然现在20多年就是已经过去了，但是呢，就是在那个时候呢，就是想起莲花生大师当时在三义这个给这个他们就是传输这个密法的整个这个就这种镜像啊，就是这种情景呢，就是全部历历在现，就所以我们都是可能没有这样的这种镜像，但有时候呢，就是上师去过的地方啊，上师那个待过的地方啊，就这样一去的时候呢，还是那个就是眼泪倒是比较多的。就是前一段时间我在那边闭关，他们有些人说你闭关期间这个见了什么本尊没有？我说没有什么见的，我还是哭的比较多。就是有时候人比较这个怎么说，什么环境的这个事情啊，什么都没有，就心静下来的时候呢，还是想起了一些那个就上师的恩德啊，还有一些诸佛菩萨的这种恩德啊。然后轮回当中的各种各样的一些事情，就是没有意义的时候呢，就是从内心深处，不是假装的，就是内心深处呢，就是升起一些信心啊，有时候是这个信心的类似，有时候产生一些背信啊，但这是也是一种这个可以现象吧，就是不是什么境界，就这是我们很多道友都是应该有的，尤其是刚学佛的一些居士的话，那就是应该是哭的比较多的，就是我们这个学院当中都是经常有些居士都是怎么说啊，我们过路的时候都是不让过，就是一直路边等着然后一直在地上边磕头边哭。这种现象也是就是最近也比较多的，就是这些就是不好意思，你不用低头，不是说跟你说的，这是一道牙句，就是那么那个时候你哭，这哭了很长时间以后呢，最后好像心都是已经就是变成一个很空白的，因为哭完了嘛，眼泪也流完了，在那个时候呢，就是那个心态呢，是一种，应该说是禅宗来讲呢，就是它是一种开悟的境界。然后在这个时候呢，就护持他的境界，就是然后你就在这样，就眼泪也不擦，就是这样坐着。今天讲到这里，尽力护持，知道吧？就出现眷属，尽力护持，这是很多禅宗和很多大圆满的修行人来讲是很珍贵的소놈도이 탐치 즈바니 톰나니 베자나 파시 길가나치 랄롱 추바이 저건 로와 조시